两个变态到极致的神器，请把它焊死到你的电脑上。第一个 Code Firmware， 它可以消除各类视频中的马赛克，无论是照片还是视频，都能实现从有码到无码的转变，哪怕是几十年前的老照片，也能在它的处理下焕然一新，其效果足以媲美专业团队。第二个 Runway， 一款能够让图片动起来的神器，只需轻轻一抹，就能让头发随风飘扬，也能让照片中的云朵动起来，还能让图片中的火焰燃烧起来。不仅能让照片中的汽车移动，甚至还能模拟物体运动的光影变化。以上工具我都打包整理好了，回复工具箱，然后到主页低调学习。